那我们继续来看第3节这个修订版的认知领域这个 domain 可以好几种不同的翻法，也可以翻成范畴。那这个不管怎么样就是希望说把这整个规范成一个很明确的一个机制那让我们在做教学实施的时候能够这一个操控操弄这个当然是这样讲会比较明确一点好，那在前面讲过了就是说原来的这一个原来的模型original model 的时候，它是比较用名词那名词到底要怎么被操作那在老师端的操作或学生端的操作都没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规范所以在2000年之后的话，就很多学者就开始提出各种不同的一个新看法出来，这样所以这个新版的模型这样那新版的模型里面可以看出来就是说修订的模型是一个更具有动态性的教学，这是动态性，有没有动态性的这一个教学学习跟评估，也就是说它是一个 dynamic那这样的一个模式的话，让老师在教学过程里面的话比较容易依循，比较容易规范他要做的那个教学策略那学生的话也有一个明确的指示，可以知道说他怎么如何学习这样。那最后的话针对这一些的那个变化进行怎么样进行一个明确的一个评估，也就是说从学生的这个相对的这个学习历程中间呢发掘他的动作对应的那个成效就可以比较明确的被评估出来所以这个就是这边我们要来这个看新版本的一个做法这样。所以也就是说在后来的这个很多的新的那个教案设计的时候，就用这个新的模式来做设计这样好，那第二个我们要注意，就是修订版使用的动词来描述积极的学习过程，以便可以轻松实现和评估这个教学活动那它用 verb 用动词的形态你可以看到这边的动词有没有用动词形态，待会我们就来认真依序介绍这些变化，这些变化到底如何的让我们来操作，也就是我们这边要来跟各位这个进一步说明的地方这样好，那刚刚已经看过那个新的模型跟旧的模型之间的比较，那新的话都全部偏向动词所以你可以看到 remember understand apply 那 analyze 那还有这个 evaluate 跟 create 那我们依序的来看一下它的那个这些学者他们的定义它这个什么意思呢？比如说第一点是 remember， 那 remember 呢 is to这个 recognize 就是说记忆是可以用来识别跟 recall 就是你要把它call back， 就是回忆的那个相关的知识这样所以这一些relevant knowledge 相关的知识，也就是说你在认进去的时候呢，到底你有没有把它记下来所以这个他就开始用两个动词 recognize 跟这个 recall 这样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整个的机制是非常的开始把它转成一个动词的方式来看，有没有？好，那第二个我们来看一下 understand 理解是确定事实的含义，所以他讲说 make sure what the facts mean这个你要确定你也能够掌控它所以这个第二个就是理解是确定所以你可以看到它这整个就是make sure。 那到底如果 make sure 也许我们后面在设计那个精熟学习的时候，我们再做一些策略来回应这些相对的那些动作这样好，那第三个 apply 就是应用应用就是将我们看到的这些事实规则还有概念还有一些想法没有应用于相关的主题这是非常的重要就是说你能够把前面记下来的那了解东西能够把它用出来所以不是纯粹的这个把它记下来而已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那第四个这个分析，它的名词就我们前面讲说 analysis 那这个 analyze 那这个很明显就是说分析呢这一个平常我们都是用 analysis 比较多他讲说分析是将资讯分解为组成的部分使框架更加清晰，也就是说我们常常把一个东西把它整个具观化之后里面的每一个模组我们看出来，所以在这边就用了一个英文叫做 breakdown information into 什么一些 component
parts，就是这些 component parts，所以这个还不错，就是说你有能力把它解构，然后能够分析得很清楚，这样然后慢慢的把它呈现出来，这样所以再来呢，我们来看看我们的第5点那第5点的话是 evaluate， 就是说评价是判断资讯或想法的价值。那其实它事实上它不一定是价值，是正确性与否这样，所以它用这里的 value 来看它这样所以原则上就先从 value 来做一个比较简单的，那后面我们会有更详细的这些说明的时候呢，我们再来看看怎么样用更多的对应的动词来规范跟操弄我们要的这些东西这样的那第6个 create 这个很重要，一般我们在训练学生就是你的那个 creativity 就是说你的那个创造力是否有办法，那创新力就是 innovation， 所以呢创造是将部分组合成一个新的整体，也就是说你可能把很多的那个 knowledge 很多的概念，这个 parts 很多的 components， 那你可以把它组装起来，变成一个新的整体，变成一个新的整体，有没有？所以这个是就是说你能够分析出来的那些小东西呢，把它一个一个把它抓来不一定是同一个东西，可能好多的不同东西的那个部分的 component 的你把它整合起来的所以这个的训练，这个确实也是不简单的一环这样好，所以呢我们就来依序来往下看。首先来看这个 remember， 它在很多的学者他们就开始提出来了，这个我就参考了几个网站那这边的那个资料比前面更多，因为它比较新那前面的两节的话是讲的比较传统的，那一般我们学习这边还是要先从前面的传统的部分呢开始了解起所以好了，相关的 key verb 或 key word 都可以那原则上这里是动词，所以你看我们列出来的话，就是我参考的几个网站，大家可以看到 list 这个 recite 这个 outline 一大堆，你可以看到这些名词那你们就拿到讲义又把它 keep in mind 那列入你们的那个后续再写这些东西的一个对应的一个表这样那 example 的话就是说我这个我自己设计一个他说 by the end of this chapter， 或者你也可以讲说 by the end of 这个semester 学期有没有 the student will be able to recite the definition of the vector space。 我是看我的向量空间就是说学生在这一节结束的时候，这一章结束的时候呢，他可以怎么样，他可以把这个怎么样，把这个向量空间的定义把它背出来所以这个呢，当然向量空间它有它的一个很重要，因为对整个后面的那个整套要学习的东西，它是最重要的基础这样子所以这个就是你可以用把这些对应的动词都把它定出来，那定出来就原则上就是确认他那个 remember 的那些事情到底有没有做到。比如说我们一般在读书的时候就会背过一首诗以后呢，再反复的背，不对再修正，再不对再一直修正所以你一直把它背诵就会直接把它这个 repeat 下去这样那第二件事情就是刚刚看到的 understand， 那它相关的动词有 describe explain 这个好，这个 paraphrase 这个 restart 这个 summarize 等等等有没有那我就设计了一个by the end of this chapter 或 semester the student will be able to describe a vector addition to in or her own words。 他如何把这个向量的加法把它讲出来，那其实有很多讲法，比如说他如果懂得它是一个群的运算，他就把这群的运算讲出来因为很多课本都不愿意再把它讲很清楚，就是把它8个条件写完了以后，那有些老师像我上课我就会讲很多的那个新的概念，也不是概念，就是他的那个为什么这么定义来的一些给学生听那他有听懂以后呢他就可以在课本之外学会老师的东西呢，他自己把它讲出来，他有听懂老师讲的那些规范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个练习这样那第3点的话就是会应用啦，大家要会应用，我们看出来所以相对的就是说这些相关的动词有什么 calculate predict apply 这个 solve 等等等有没有，你就有办法把前面所学过的东西呢把它用出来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到 example by the end of this chapter 或 semester the student will be able to calculate the projection of vector。 他就知道说我这边我有一个向量，有没有看出来这个向量有没有这个是向量 A， 这是向量 B， 有没有看出来，那他就会去计算这个 projection就是说
他会去算这个 projection A 投影在 B 上面到底是什么东西这样。那它有2个意义，一个是它的几何概念，一个的话是它的什么，它的代数的那个这个演算的过程。那这个它就是必须要能够应用，老师讲完课以后，它可以很快的把它应用到平面的投影啊，或直线上的投影啊，或这个向量空间里面的投影。那这个当然就是在授课里面的老师都会逐一跟他们讲，所以这个相关的动词，你可以看到这些学者就花很多力量。那再来第4个就是分析，所以分析就是classify, break down, categorize, analyze， 这个相对的相对的一大堆的这一个它甚至会绘图出来，它画出它那个概念图，我们常常讲什么 knowledge map 啦，什么 concept map， 一大堆你的口的物件。所以example, by the end of this chapter or semester, the student will be able to differentiate between vector notation 怎么样the change of the coordinate， 它能够分别这一个向量的旋转跟坐标变换，它能够分析中间的差异性，有没有看出来？它能够把它分析清楚。因为以前我们从高中开始读书的时候，要求那个圆锥曲线的时候，就常常搞不清楚坐标变换还是向量旋转。所以这个学生呢，在期末或者这个相关的章节结束呢，他就要能够分析出来。所以这个是anyway，这个相关的科目，各位老师就自己在教的时候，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说 evaluate， 能够评鉴，这个评鉴哇，好多动词。好，那 anyway 这些动词如果教他会用，那么多动词，你们可以看一下，比如说 choice， 这个 choice， 这个 support，relate， 等等等，有没有？比如说我举个 example， by the end of this chapter, the student will be able to determine， 他能够决定 whether using 高斯，他就说他能够决定，就是说我要使用高斯消去法或者是缓矩阵的方法来求怎么样来求这一个联立方程组，哪一个是比较适合，因为题目看到以后你就可以知道要怎么求，怎么看它这样子。所以这个就变成说他自己有判断能力，因为在考试的时候或者说解一些题目他就会做一些技巧。那甚至我们在工程的时候课本都不能用怎么办？那课本的话不能用，那一定是这当初你在学那个理论里面给你建立的基础，你马上就可以 evaluate 一个新的方法出来这样。所以这个就是整个在授课里头要注意的事情。那第6个就是老师常常很重要的，比如说一个硕士班或一个博士班甚至专题生，那他就需要他有创造力，有没有？所以他能够第一个 design， 那甚至 formulate， build 等等等，你们看出来？那这些英文的单字呢给各位参考。那比如说创造力啊，innovation 呢这个创新力啊，所以by the end of this chapter， 那这个例子里面就讲到了这个的 student be able to design an original homework problem dealing with the expansion theory of vector。 这个向量的扩展定理那一定有很多题目有没有？那他有没有办法设计一个新的题目，一个完全新的题目？因为在应用性里面的话，那些空间结构它怎么去扩展尤其我们在很多同学在修那个模糊理论它也是一种人工智慧的技巧，里面那个投影跟扩张那一大堆呢这些都会用到那如果说平常课没有修好的话，到这边的话他可能他的能力就会相对的不足这样。好，所以同样的道理，就是新的这个出来的以后呢各位这个不管是老师来收播这个节目，或相对的助教或学生有关于这个教育理论有兴趣的学生来修这个的时候呢，一样你就找一个科目，那针对刚刚那个6个阶层呢，自己重新设计一个观念，来表现出他的那个学习目标。那为了要解决这个比较新的发展趋势，我又多了2个参考网页出来，这些都是那些大学啊，某一些比较有名的那个团队他们所做出来的。还是那句老话，有兴趣的这个找到网站以后，拉到网站的最后面，它一大堆的那个论文在后面那你们可以循着那个方向去找出更多的那个有兴趣更好的例子的那些 example 这样。那我在这里呢就带着大家呢能够写出一个基本水准的这一个学习就是objective 就是学习目标的这一个
课程的一个训练这样。好，那我们呢就先到这边。